这是另外的一出戏，这是刚才说的是元杂剧，这个是明代的那个戏哈，明代的传奇。那么它叫做《菊谱记》，不是叫《柳毅传书》了哈。那么它里头呢也有很多这个掉书袋的地方哈，要把那个橘子描述得非常之详尽。那么就是说，在元代的戏剧里以及明代的戏剧里，橘子都算是一个角色哈。好，我们再看下面呢。那这个是一本这个叫做《尊生八件》这本书呢，里头记些啰啰嗦嗦的生活里的小节，吃些什么、喝些什么之类的这些东西哈。那明代的芳香治疗，他提到说，那个橘子花呢要怎么样？这个去闻它可以破郁啊，这个破郁结哈。所谓破郁结呢，用我们现在话来说，就是如果有忧郁症的人呢，去闻一闻橘子的那个芳香呢，可能有效哈。也许各位可以回去治疗一下，看看有没有比较愉快哈。那你可以看到说，有这么多的书呢，其实都在讨论那个橘子哈。好，我们再看下面。外表跟内在呢是两件事，他是把这个卖甘蔗的人呢说，那卖的橘子说成一个预言了，就是说，反正人家买我这个就是买的漂亮放那里的嘛，至于里头有没有很难说哈。其实像有的红酒一瓶，比如说10万块，因为这么贵，所以就从来没有打开来喝。那因为没有打开来喝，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红酒哈，用点红颜料也说不定也可以哈，只要你不打开来喝的话呢，你就相信它是那个美好的哈。这个卖干的人说，全世界不是都这样吗？都假假的啊，也不是我一个人卖假东西啊，哈，都是诈骗集团呐，这个，所以不是我一个人在卖假橘子而已哈，反正你们要的就是这个漂亮的皮嘛，哈，对不对？好，我们再看下面哈。这个呢是也是这个小说哈，刚才我们说的是戏剧，在小说里头呢也有一篇特别去提到这个筋骨奇观里头提到转运汉巧遇洞庭红，转运汉呢就是有一个人呢，他本来运气很坏很坏，后来他运气转了变好了哈，从什么地方变好呢？就是卖橘子变好了的哈，那所以是一个蛮奇怪的故事。那这一个人呢，他是一个世家，这个主角是一个世家子弟，家里本来有点钱啊，他也就想说，哎，那就做点生意吧，也不能守着死钱呐哈。那各位知道说，在这个明朝的时候，其实有不少人是这样，就是说家里有点钱，但是不知道要做什么，不像某一些那个从基层出来的，他虽然家里不太有钱，可他知道怎么去打拼哈。那家里本来有钱的，倒反而就是说，就是坐吃山空，不晓得怎么办。那么结果他就去，比如说卖扇子。结果那一年呢，就天气很凉，一直都卖不掉那个扇子。反正他卖什么就什么，就倒霉，就反正就他东西都卖不掉，不但没有利益，反而亏损哈。那把本钱也没了哈。那我们跳过去再看哈。那么结果因为他太穷了，都没有办法了哈。后来他的朋友呢，刚好有一只海船。那各位知道说，这个明朝的海船呢，是不错的哈。所以呢，他们就开船出去要做国际贸易的生意了哈。那他呢，就是搭人家的便船就出去玩一玩，散散心，因为做太多笔失败的生意啊，心情很坏。那大家说你上船吗？那你就带点货好了，你既然已经到船上，你就带点货嘛，带点货到海外嘛，总是可以卖一点钱了哈。那他根本没有本钱，怎么去办货呢？人家就借他钱，借了多少呢？借了1两银子给他而已哈。那结果他手里拿了银子，看了又笑笑了，又看说，啊，这1两银子能买什么呢？信步走去就看街上呢，那个雀篮之内呢，有盛着卖的说，红如喷火，聚若闲星，脾胃村呢，上有鱼酸，双胃降，不可多得。这是什么呢？原书苏锦，就是那个
那个苏仙的那个井里头的那种东西，刚才我们说那个菊井哈，这个朱家树一飞，李氏千头奴哈，叫广氏曰南兄，此彼伏依云具体哈，那乃是太湖中有一洞庭山，地暖土肥鱼，请看下面一页哈。与民广无异哈，所以呢，这个广菊福这个广菊福菊呢，博名天下哈。洞庭呢有一样的菊树，绝与它相似，颜色正同，香气一同啊。只是初出之时呢，味略少酸，后来熟了呢，却也甜美哈。比之福菊之价呢，十分之一就叫做洞庭红啊，就小小的红红的，比较接近那个。草山菊也就是那个痛柑那种小的圆的，不是像碰柑的那种啊。碰柑就是这里所说的福菊，就是那个福州所流行的那种橘子，那种橘子的价钱一向很高，因为它长得个子比较大哈、啊、那个个比较大哈、啊、那福菊大概一斤呢三个或者有时候两个哈，那那个痛柑呢一斤在台湾来说呢大概可以称到五个这样子，所以它呢个头是不一样的哈。那福菊就是台湾大部分人从福州来哈，但是还有这个广菊哈，或者叫广柑的，那就是从广东广西来的哈，那个也是一个产橘子。广东广西跟福建是不是太相同的橘子哈、啊？那么若虚就是男主角呢，这个叫做洞庭红哈、啊。若虚看见了呢，就想到说，我一两银子买的百斤有余哈、啊，在船呢可以解渴，又可以分送一二啊，答谢众人助我之意。哎，我去买橘子吧，那个橘子下来的时候便宜到，因为在原产地就当时没有什么运输，也去不了远方，就随便卖了哈。所以呢就他那一两银子买别的买不起来，可是买橘子可以买几大楼哈啊，所以呢他很高兴，就叫人家搬到船上去了哈。好，那然后再看下面哈啊，到了上了船呢，哇，就到了外国了哈。好，我们跳到下面看，因为也可以大一点字哈。三五日之间呢，就随风飘去哈，也不觉过了多少里程，忽至一个地方呢，舟中望去呢，人烟凑集，乘客为何晓得是到了什么国都了哈？那各位看呢，就是。他走了三五日就到了，就是那个时候的海船啊啊，那我想了半天呢，想不通这个地方是什么地方哈、啊，因为呢这个地方呢有一种产业，就是很多很多银子啊，但是呢没什么吃的啊，所以呢他带去橘子呢，大家看了哇。都有这么好的东西，都拿银子来换他的橘子哈，所以他就发了财了哈。他一向都很倒霉，做生意都一直倒霉。可是没想到去到一个银子很多的地方，可是我想来想去呢，觉得银子很多的地方，各位知道银子很多地方在世界上是哪个国家吗？知道吧？就多到满地皆是也不稀罕的哈，就是墨西哥。在当年啊，就是墨西哥有很多银子哈、啊，可是墨西哥不能三五天就到，对不对？那个船到不了。那么在我们亚洲没有什么银子很多的地方啊，所以刚才我说这个故事也让我很困惑，到底这个地方在哪里呢？哈、啊，后来呢，有一次我刚好呢，因为接待中国大陆来的学者呢。在吃饭的时候，他们就跟我说，有一个教授是中山大学的副校长，说他是那个货币啊、那个专家哈、啊，那我就觉得啊太高兴，我说那我要换位置，要坐他旁边去哈、啊，我就开始问他说，请问有什么国家在我们三五日海船，在明朝的那个走得很慢的海船，可以到达而又银子很多的地方？我所知道世界上银子最多的就是墨西哥。事实上，我们大清帝国那个时候用的银元呢，都是那个墨洋，
就是墨西哥羊，鹰羊，上头还有一只老鹰，画着老鹰的那样的哈，不是我们自己铸造，因为我们自己铸造太麻烦了哈。墨西哥有很多很纯的银子，所以就我们用的反而是墨西哥的银元哈。后来就是因为在抽了鸦片以后，这银元又都流回去流掉了哈，在起先的那个银元都一直滚向我们这边哈。那我说。我只知道墨西哥有银子，可是我不知道我们周边三五天走到什么地方可以有银子。他说有啊，我说在哪里？在马尼拉。说菲律宾没有产银子。对，菲律宾不产银子，可是当时他们是那个西班牙的殖民地，那西班牙从墨西哥拿了银子以后，把这里作为一个那个转口贸易点啊，到亚洲的转口贸易点，所以呢，马尼拉没有采银子，可是西班牙人把银子都带到这个马尼拉去了。